你别插我了。弄打你也弄。啊，这东西打你也弄。啊。笨蛋！你跑你啊！你上上。不能跑。啊。笨蛋！啊。笨蛋！慌了！你说好的，你别打我！你好叫我！爷爷，我打你！哐了，以后也是不打你了，听不清楚？你把人弄到因为你啊，刚才啊，我把我们的工作人员啊，立马查到你们两个人。